气候变化给人类生存和发展带来严峻挑战，国际社会要共同构建人与自然生命共同体。中国将力争2030年前实现碳达峰，2060年前实现碳中和。中方将推动共建绿色“一带一路”，造福各国人民。我坚信，只要心往一处想，劲往一处使，人类必将能够应对好气候环境挑战，把一个清洁美丽的世界留给子孙后代。